唔係講緊你做啊，規工，咱無像因遐安尼啊，算無真久的啊。喂，碧君啊，你有一确实有一个叫阿姐来找着你。无啊，我来讲啊，因即摆咧小讲啥物小胖，你遮会笑，我啥也毋处理啦。我即摆咧开直播，甲咱开扩音，互你亲身讲甲我无关系，安尼麻烦者，好无？无啦，我伫人的副播啦，我开一下扩音，你讲一下甲我无关系，安尼好无？碧君啊，我即摆开扩音啊。小胖甲你的顶打到我应该无关系啦吼。不啦，小胖个人在接，小胖跟你听我钱安尼，搞骗子搞骗我朋友钱安尼尔。好，碧君啊，谢谢啊。被他帮我倒水钱安尼尔，跟你无关系啦。好 ，OK。你靠直接，告诉我啥？这个扯东扯西哦。无嘞，女孩子有个讲我什么代志啊？人咧讲甲我无关系啊，听无你？我是新颖的，听我真正无熟悉啊。你无听到？你无听到人讲甲我无关系吗？啊，新颖的我无熟悉，新颖的嘛是碧君的朋友，应该你问清楚，好吧？不懂但就讲交收了嘛，你行啊，这个就没有讲的。太菜。问题是我无啊，什么意思？我知道，我今仔我明仔载去死啊，困起来，我请碧君直接去找阿姐，解说，我讲阿姐再来聊，安尼得啊。